闽南语连续剧大下厝。多少唔知影，阮家己也好兄啦。啊，才会知影啦，伊无教伊，无去教伊的文英啊啦。我自细汉就来当家呢，啊，洪英自细汉就对我足好诶，太知啦。啊，迄文英啊，学一入来，啊，洪英拢一竿竿唔共歹，啊，甲我骂。你甲洪英讲，你可以出来啦。阿福啊。啊，无啦，头家你听我讲啦。 拄则像我讲的哦，迄规山坪迄拢乌白讲，拢乌白讲的啦。干老强才是真的啦，就是哦，我爱文英啦，文英拢唔知影啦。你老实讲，你真正介意文英？嘿啊。好啦，你甲文英的代志，我会考虑。啊？啊！头家啊，唔是啦，是我要教爱文英啦，文英我拢唔知影啦。阿洪兄。 甲文英的代志，头家娘会考虑。啊，我的代志嘞？头家娘。安伯啊，你是来等头家啊？无啊，我都困袂去，出来行行的。 你放心吧，我著叫好啊，伫外面等头家啊。头家娘啊，头家哦，最近敢若心情无好，恁是毋是顾冤家啊？头家敢要搁困伫厝房？头家啊，吼，你来啉到水干的啦。水干的啦，我无水。来，我可别啉了。来，先来，这。好啦，头家你叫你莫啉到水干的啦。我知，你拄则叫我去外口等，一个转来就水茫茫啊！水我无水。来，叫你插房间困啦。啊，当然要房间困，无要到尾才困。爸，你去困，头尾我来照顾你。你想较大无？有啦，咱这轻考的尔，唔是你偌粗单。你困啦，放心啦，有我我起来。哦，我可要啉啊！好啦，我带你来房间啉啦。啊是啥物房间啊？哟，什么房间？头家娘要无？我行。我无爱。你说真啊？迄一个面冷冰冰，那石头嘞，我无爱去啊。哦，无爱去。无来二头家娘要，好无？行。我嘛无爱。迄彩云啊，迄一身人甜酷酷，那插头嘞，我嘛无爱啊。头家娘遐你也无爱，二头家娘遐也无爱，你是要滚大啦？带来厨房哦，你搁要滚厨房哦？行，去树林。行，好行。
官来做这款梦啦。什么时阵，见种才会亲像梦内底同款，安尼啊温柔，安尼啊体贴。头家娘晓无？我不会。你小心啊！迄一个面冷冰冰，那石头咧，我不爱去啊。敢讲，我真正亲像建昌讲的同款，是一粒石头，一粒冷冰冰的石头。敢讲这一切，拢是我的唔对。我会对伊较好的，我会对伊较好的。好啦好啦好啦，贴你啦贴你啦，啊袂晓啉到安尼，啊来，我叫我进来，我知啦，无人了解你，上知你要完成后还袂结几外，我知影。当爹，多加准嘞！话单啊真贵，哪个多就单啊，搞笑。啊你都，哎呦呀，都喊你咧啉来啉啊多，啉到烧酒醉啊！哦，我想啉些烧酒安尼，啉到臭面膜。文亮，你干上拄啊？哦，头家毋知走倒啉烧酒啊？你敢水啊？你唔知人啦，你看甲吐安尼啦。我，啊你也是要吐啦？啊你话你唔烧酒醉哦？唔是啦，足臭的。哟，臭安尼，啊无头家互你照顾一下啦，我来换你件衫，吼。哦。哦，我紧来。头家。我心肝足艰苦的。你留来陪我好无？爱人陪哦，那你我来找大头家娘来陪你啦，吼。我不爱。你若走，我会足孤单的。孤单，那你我甲大头家娘、甲你大家娘拢出来陪你啦，那你就袂孤单啦。我不爱，我不爱。这个世界上，无人了解我的痛苦。头家啊，你有两个某，你阁会艰苦？我两个某有啥物路用？伊拢无了解我。我是等下的孤囝，我为着要传宗接代，我连我家己的婚姻路我都无法度做主，我是不是足悲哀？我看哦，我一世人永远都无希望啊！头家，你莫艰苦啦，只要活着，就阁有希望。我有听到你的心脏，还阁你跳嘞。想起你温柔笑容，看见是咱中，看见咱朋友。你莫艰苦啦，只要活着，就阁有希望。我有听到你的心脏，还阁你跳嘞。周本英，你在创啥？头家娘，打过来！头家娘，头家娘啊，我已经照你的吩咐，通知厝内所有人，还是发生什么代志来？还是文英做唔对什么代志哦？等头家妈来才讲。文英，文英啊，啊你毋是咧厨房咧照顾头家，啊你哪一只咧跪啦？头家娘，啊文英倒是安怎啦？啊，
你来创啥？小玲姐啊，你因是安怎是？无你的代志啦。淑珍啊，搭3更半暝，你大家拢叫起来是啥物代志啦哈？哎，文英哪会跪在涂骹的？阿母啊，咱好心哦要收留文英啦，互伊食，互伊住，想袂到伊咧诱拐建枪啦。诱拐建枪，这是有这个代志？我亲目睭看到哦，伊甲建枪两个人在厨房内底嚷来嚷去啊。哎呦，头家娘啊，我进前毋是甲你提醒过，伊哦是互你家变的呢。安那？顺了，查某囡仔人吼，唔通遐尼搞话。对啦，头家娘啊，你误会啊啦，我就头。无你是查某的是无？你来共我才搞话呀？文英，我问你，到底是啥物代志？头家妈，是头家酒醉，我去甲伊照顾啊。嘿呐，头家妈，是我叫文英去照顾头家的啦，这我会当保证，我会当保证啦。头家娘，我绝对无为我家己后生，互我讲话是真实的。淑珍，那照因安尼讲起来吼，你确实有影误会文英啊啦，啊小可代志尔，啊何必就惹甲一条这大条？阿母啊，你怎听因讲的话哦？我亲目睭看到，你无相信哦？迄厨房内底也无人抓，伊甲建枪两个人在做伙呢。好啦，无的确是文英哦，做代志有失去分寸。安尼啦，文英啊，后摆做代志都要较细腻的，知影无？好啊，起来，代志到这煞，大家拢入去困。阿母，安尼就要准拄煞，若无处罚文英哦，唔都变我咧玩闹去。我处理的方式，你若是无满意吼，好啦，下骹手的人你家己处理啦。一定要撮合文英。屯香，摕家伙来。村长啊，村长，头家娘，啊这也无啥代志啊，啊你讲。好啦，但是你若是无拍文英吼，袂当消你满腹的愤气吼，你轻轻啊甲拍过去啊。文英啊，你较忍耐一下吼。真的，头家娘，你敢真正要拍文英是无？你唔敢哦？无啦，我意思是讲哦，你免遐操劳啦吼，这粗重的工课都村长我拍就好啊。哦，屯香，你拍。起。等下，大家做了，安那无叫代志。文英啊，啊你较忍耐吼，啊我要拍哦。
想起你温柔笑容，看见是咱中，看见咱朋友。哦，阿爸，拜托啊！你嘛较紧嘞，我你的姑囝呢，你敢拢袂唔甘？你啊，你死好啦！心人叫你讨皮疼，哈，就人叫你去为文英啊哟。你讲的文玲也是冤枉的呢。哦，啊你去人讲的，你就袂冤枉哦。讲到这村了啊，我也无甲伊亲手大婚啊啦，谁人甲拍到这十力？阿凤兄，你也要创啥？出去啦！阿凤兄，你莫安尼啦，我是专家甲你送药水来的啊。唔免，我就是会听事哦，我嘛袂用你的药啊啦！出去啦，出去啦，出去啦！阿凤兄，你莫安尼啦，我甲你拍，我嘛是会唔甘啊。好啦，咱春香嘛是一片好意啊。好意咧8摆咧，伊甲我拍到这食力，人讲哦最毒妇人心啦。啊，无你家知哦，我甲文英啊动的，啊若文英啊真正有拍到半小时。阿凤兄，你莫安尼啦，我甲你买药啊，好不好？免啦，阿凤兄，免啦！阿凤兄。啊！我惊死啊！阿凤兄。我你家再较早走，啊无我真正爱死。我是讲吼，对伊是无法度。阿凤兄，我干嘛？是你哦？啊你安怎？较这边爱听袂？没啦，阿凤兄，连累你去用拍，真歹势。袂啦，等我一只哪牛咧拍开去啊，那你尿酒咧？袂听啦，袂听啦。袂听才怪。我吼头拄啊，敢若有人听甲讲爱甲像咧刣猪咧。阿妈，你别甲我吐槽。阿凤兄，拄则吼，我有去向日头家娘讨这药膏，听讲真有效，我摕来互你打。这我点会打啦，我相信哦，一定真有效。白白是拢送药仔来，一个就互你赶去，啊一个我当要起笑。无共款啦，这你唔捌啦。我这个老看袂落啦，我要休，我要休。你就较袂了啊！啊，对啦，文英啊，啊头家娘有搁对你安怎？无啦，啊毋过我感觉头家娘敢若无啥介意我。袂啦，你莫想遐多啦，要紧啦，你莫烦恼，我会保护你。阿凤兄，谢谢你。袂啦。